王露琪，急呢，急，跟客来呀、啊。钱摕来，摕来啦！拜托的啦，你搁等我几工，搁等几工，我才会有钱啊！是安怎你要让我去偷客人的钱啦、啊？搁有工，搁有工就好啊！他们老家对我遐尔好，你是安怎要叫我去做这个代志？安尼我要安怎做人啦、啊？你即马是后悔啊？袂好啊啦！我用个等你妈咪个蛋鸡摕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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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来！哎，你创啥？打入去放鬼！我转回来，你紧帮我刷啦！你有要紧吗？哎，你拢唔惊我报警是吗？佮刚走来遮乱，我唔是走来咧乱，我是要来甲王露琪摕因爸爸的医药费。你敢知影？迄医药费吼，迄药材爱自费，迄偌贵的呢？王露琪，敢讲你目睭光要看你爸爸去死？我无，你无，你无钱就提好我，提来咧，想哪？你想哪？见因爸爸需要用钱，用讲的就好啊。讲的够老用，阿婆，你要退出了。梅英姐，你已经跟我斗相共有够多啊，这是阮家的代志，你唔免麻烦。这唔是麻烦。这哪唔是麻烦？这唔那是麻烦，这更是无底坑。你来去啊啦。我的钱。是啊。我拄只对伫你哦，别看你饮得茶啊，后来我有看到涂骹有其他钱啊，我咧想讲应该是你来去的，无唔对啦吼，贤妮，啊你是安怎啦？是唔得光阴是我好势？哎呦，要钱赚五千块，哪有通空的啦？哈？啊你安尼讲啊？啊，刚刚我误会，这钱不是你的哦。安尼袂用的，你钱爱还我，我要起来哦，警察。无啦，我唔是这个意思啦。我是讲哦，你这么好心，捡到钱，搁摕来还我。啊，那无哦，这钱都胖无伊啊。我是这个意思啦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。安尼就好啦。啊，是讲这五千块嘛袂少钱呢。万一那拄好，搁是时势好你的所费，啊，搁胖无去啊，一定做对心肝的吼。是啦，太太啊，啊你这面貌哪呢，愈看愈好相啊，你一定做好命的吼。啊，你的囡仔一定做有效的，做将才对吧？是啦，哎，阮查某囝后做有效个，啊，这钱吼嘛是伊付我的。哦，听起来。你跟你查某囝感情一定足好个吼、哦！哎，当然咯，我常常嘛约阮查某囝出来吼，食饭踅街。哎呦，真有够新鲜！哎呦，啊，我呐，你徛伫路边，甲你讲起来啦，实在是出歹势，啊，我着无甲你作作啊，无用这哩。我伫个门口看到你咧甲伊讲话，迄个人敢就是你阿母？金宇，安内去帮你忙。对啊，阿姨。所以你拄只毛看到如此恼火？我拄只要进门的时阵哦，就看见我囝在门口吵吵闹闹的。啊，既然你拢看到嘛，听到啊，你安尼问足奇怪呢。我就是因为听到啊，所以唔才感觉迄个查某讲话声音足奇怪。然后我对话，甲老母讲几句。你去找阮老母？是啊。我敢袂当请问你一个问题吼，是安怎恁阿母讲话声音，甲迄个我伫个电话内底听到的完全无同款啊？迄是因为……等下阿姨，你即马是该怀疑啥？金宇，电话内面的声音甲本人有当时啊，可能嘛无同款啊。我伫甲伊讲，甲因阿母讲话时阵，伊拄好破病，人无爽快。所以声音嘛在咧改变啦，是因为人咧无爽快，还是根本是两个人的声？你感觉我敢听不出来？阿姨，我知影为外乡兄内底偷客钱是我唔对，我只是想要甲你讲，过两天我就领薪水啊，我一定会甲迄条钱补回来。不管安怎讲，
恁对我遐尔好，阁予我早做，我无想要阁甲恁添麻烦。其实人若拄着困难，甲人开嘴拜托，迄是袂麻烦啊。伊毋过若偷摕钱别空了后，阁替家己找理由，迄就是麻烦啊。我知影，除非刚早起，你听到我甲阮后母讲电话，你就一直怀疑我。干咩？你刚我问你的时候，你甲我讲，你是咧厌恶恁后母。也毋过，我看你的态度根本就是袂像咱甲男朋友讲话同款啊。所以在我看起来，你毋但是甲恁后母共同的，而且你怕什么交给别人，甲阮志汉拆食落班。金，你安尼讲，可能淡薄超过啊。而且如此嘛，主动甲咱讲伊偷摕钱的代志啊。安尼讲起来，伊的处境原来是大家同情，那嘛是应该，还了一摆机会嘛，对吗？就算讲如此，真正参照你所讲的，要为我家骗钱，咱的保险箱内底这么侪钱。伊那就敢那摕了万块尔尔，伊会当装傻啊？然后去点点找一个借口离开家嘛，嘛要有人怀疑伊啊？敢毋是？我知你信任朋友，也毋过这个噪音啦，伊一直拢咧讲白菜，所以我当然嘛怀疑伊。怀疑，奇怪呢？人姑姑妈咪明明就对如此认真拍拼的态度，何乐该会得志？阿妈嘛真欣赏伊，爸妈拢无意见。想做如此，一到你的面头前，就袂输一个做歹代志的人，是不是为着这两万块？好啊，那恁这条两万块算我的，你莫阁为难如此啊，好不？这两万块不是重点吗？重点是这查囡仔对你无真心真意。重点是你根本就无信任我，还阁有我交的这朋友，你认为讲你摸的才是对的？你安尼讲这对我无公平啊！就参详是依林甲晴天好啊，我识识因偌久啊？你敢捌听过我对因有任何一句批评？也毋过你识识这查囡仔才几工，你敢真了解伊？一般来咱家嘛才几工了，我咧无意无意咧观察伊，伊就好看到遐尼侪破绽，伊根本就是有目的要接近你的。阿姨，是的啦，想袂到我一个懵懂的行为会造成恁一家伙的困扰，害恁起冲突。我就算回一百遍的是的嘛无够，我真正无想要造成恁的困扰，甲恁添麻烦。子涵，多谢你收留我，多谢恁大家这几天的照顾。哎，刘总啊，我要等你看行李。你看行李是要去倒位？哈，你可要等去，予恁阿母欺负心。惠弟，我唔是头一天予伊欺负啊。过去迄几年嘛是安尼过，我嘛无予伊欺负到死啊。过去无代表以后袂啊。如是，你伫阮家住落来。有我在的，无人会当欺负你。吴小姐，你即马伫志汉的面头前拍一支鼻尖牌，就是因为你根本无想要走掉。阿姨，你拢已经把人伤到安尼啊，敢讲你连最后一点点尊严拢无留予人？你敢真正这样无情？我哪会无情？我才打算要讲尔，只要伊愿意离开咱家，我会当替伊伫个外口找一间水的好大个厝予伊住，因为安尼对你对伊才是上安全的。唔免讲遐尼济啊，行，我陪你看行李。你有要紧无？我袂要紧啊。那袂要紧，我看袂起。
阮的过去拢有影，而且你密切，我无解好呢。你手哪安尼啊？进前如此，为着要保护姑姑妈咪，手着受伤啊。真无简单要好啊，搁去伊后母拍着，拄则搁去互你幼教安尼，你搁敢问？我就甲你讲过啊，如此的后母着对伊足粗残无自卑心，你着唔肯相信，安怎？即马伤害着人啊！你唔欢喜啊吼？你欢喜啊吼？你讲骗人，阿姨你才是上高的，敢毋是？你说阮爸现回家后两年，甲阮全家伙啊骗到玲珑色，安怎？迄几年你是毋是骗到就心就干的？罗志汉，我跟你莫阁讲啊！我讲的敢毋是事实？你给我讲！我拜托你，甲你冷静个啦！我冇拜托你，叫你冇甲你冷静个。阿姨，你若是想要甲如此赶走，归去，甲我嘛做伙赶走啦。吉米，罗志汉，罗志，甲我倒来。别生气啊！伊只是冲动，讲话无经过大脑啊！真正是毫不排斥啊！是啊，拢是因为我，你甲恁阿姨才会冤家。我知影你为何我，啊，不过你拄仔讲的话。恁阿姨听了后会足伤心的。我才伤心。有陪肉听的人是我，毋是你；予人骂甲臭头的人嘛是我，毋是你。你是爱甲人伤心啥？因为你受到伤害啊！伊怀疑你人格，就等于怀疑我的判断。金玉阿姨明明有差不多的经验，伊煞无法度体谅别人。原来伤过无情啊！妈呀，我真正想要失去你。无可能，那会拄到，是因为我选择去甲你斗相共。而且咱两个人相处的时阵，你嘛无想要拖不离啊。我都有影在骗你，罗志汉。等你发现以后，是安怎看我？那是我想要解释，你敢会愿意听？啊！就像我拄则讲的啊，你拢已经会当甲阮家的保险箱拍开啊，你家己款纸有消息就好啊，提迄两万创啥？啊，佮你明明就知影阮阿姨无介意你啊，你嘛唔惊伊会用这个理由攻击你，佮家己承认，连这点我就认为讲你讲的是老实话。你是安怎要遐尔听我？因为你是我的。你是我的朋友啊，啊做朋友唔就是爱有义气，啊相挺到底啊。啊是讲，你无认为我是你的朋友？当然是朋友啊，只是我无实在参详你这款的朋友啊。安尼就好啊。好啦，阮阿姨那边你唔免烦恼，我伫。你会当唔差恁阿姨？啊，不过恁爸嘞，恁拄则嘛无欢喜呢。伊听因某，我听我的朋友，只是立场无同尔尔。只要阮爸无一直针对你，我甲伊就袂一直客气啊。大哥，我先去洗手。